如果我爱上你的笑容，要怎么收藏？要怎么拥有？如果你快乐不是为我，会不会放手？其实才是拥有。 小时候，从容任性的时候，我的外婆总会唱歌哄我。夏天的午后，姥姥的歌安慰我，那首歌好像这样唱的：你要记得，爸是要你好。当年是你自己说要读工商管理。 花了那么多钱供你去读书，文凭也拿了，可是现在你做什么工？这份工作又辛苦又赚不到钱。我每一年都要跟你讲，回家过新年不要穿黑衣，你就是不听啊！新年嘛，穿红衣。你够了吗？我这不是小孩子，你可以不要每一次见到我就一直讲嘛。 Hi, Pa. Bunya. Just wanted to tell you that I have an urgent case I need to work on through the week, so I can't make it back for Chinese New Year. Anyway, Cheng will be back, right? So I'll call you then. Happy New Year in advance. You have one new message. 唱的时候我也会跟着唱。良心里最重要、最放心不下的人，就是你。娘不在的时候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都留下来，不要去打仗了。这件事是娘必须要做的。我要答应你。 很快会回来的。那娘，这话要算数。走出了丛林。